你的头发，就是，笑一下，就是被风吹的，有点翘出来。特别好，再来吧。呀，真是累。可以可以可以。好笑，来开始。太雷人了！只能拍几次，百心怡你身上就是香的不行了。太雷人。太尴尬了！你侧面闻一下还好。我现在站这么远的位置，我都能闻到你身上的味道。对。这样，我们假装喷就好了，我可以做特效。好。从哪开始录啊？就给他就好了。好，来准备，开机，3、2、1，走。可以，看一下，确认一下，可以了。再往后拍一点点别的。这个 pose 那就不要了。哎，这样还挺帅的呢。